挖机师傅们，看看你的液压油脏了吗？更换时间到了吗？液压油是不是该更换了？劣质液压油毁泵伤保，损失不小。我们来看一下这2款原厂的液压油，一款是长生命的液压油，使用寿命5000小时；一种是新品液压油，使用小时2000。有大桶也有小桶，原厂液压油